吃饭了吗？我跟你们说，我终于不咳嗽了，可以吃好吃的啦！你看，我妈妈给我买的马卡龙，我给你表演一个一口吃完。听你们的，其实我吃不完。yummy。好啦，接下来到我最爱吃的东西了，噔噔噔噔，里面是我最爱吃的桑葚蛋糕，香，太好吃了！看这下面还有桑葚，这个黑色的就有桑葚。真像冰淇淋一样。好吃，下次再给我买。再给你买。这个还没吃完，又得想下一次了。现在开心了吧？开心。爱不爱我？爱，是1000万爱你。1000万爱我呀！谢谢你。